我忙笑一个。你看见了吗？他会笑，他会笑，你们看见了吗？好羡慕你会笑，好羡慕你会笑，为什么我不行呢？我已经很努力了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很努力了。你们知道我睡不着的那个夜晚，一个又一个有多长吗？你们知道我为什么养猫吗？你们知道我写了多少本日记吗？你们知道我为什么演喜剧吗？啊，你们知道吗？我想像你们一样，听到笑话，可以笑出声音来。看小品的时候呢，可以鼓掌。我明明是按照大家都可以笑的剧本去演喜剧，可是为什么我可以逗笑你们每一个人，每一个人？可我的心，我的心是麻木的，我没有感觉，我没有感觉。我不会笑，我还是不会笑。我真的很努力了，我把生活也活成了一个笑话。我丢了梦想，连我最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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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朋友我也弄丢了。我知道你们所有人都在笑话，所有人都在笑，笑，笑，笑。还有你，你也很想笑是吗？笑啊，想笑就笑，不好笑吗？你笑，你笑，笑啊，你笑，你笑，笑，你笑出来。王老师，我们回家吧，走，回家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